嗨，大家好，我叫梅梅提亚赫夫，是中富联众哈密复合材料有限公司的一名员工。每天早上家里开车20分钟到公司，开始一天的班。走，带你们去看看我的工作。Let's go。最近有一段时间，我们公司正在进行技术升级改造了，我们员工也进行技术培训了。1个月下来，每个人的平均收入都能达到8000多元。能在家门口有这么好的工作，我很满意。我们班组是一个小家庭，像我一样维吾尔族、汉族还有哈萨克族同事一起努力工作，互相学习。公司有意把我作为后备干部培养，将来可以帮助更多的民族同事完成工作。随着国家能源政策的推行，我们国家要在2030年之前达到碳达峰，2060年实现碳中和。风力发电是绿色可再生能源，我对这个行业未来充满信心。